投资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7月24号星期三的一个盘中解盘节目，我是陈慧博。那今天的台北股市早盘的时候是开高，但是开高之后随即的一个下跌齁，然后现在在平盘附近在这边做震荡的一个走势。我们先来看一下目前台北股市的走势齁，现在涨三点齁，在平盘这边成交量的话1266亿，那这样的成交量齁大概跟昨天差不了多少，昨天的成交量1266，诶刚好诶齁，好巧，现在是1267啦齁，现在1267。所以今天的成交量跟昨天成交量差不多，基本上它是属于一个多方的一个高档震荡的一个行情。好，那这个行情多方结束没有？还没有，多方的一个走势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结束。但是你说这边要涨上去吗？其实微博有跟各位讲过，在这个地方已经来到高档了，其实上面的压力上面的反压是很大的。昨天的美国股市大涨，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昨天美股的一个表现。这是昨天的道琼，昨天道琼指数上涨了177点，昨天的纳斯达克上涨了47大点，好，涨幅大概都在 0.65 0.58 吧。那费城半导体指数齁涨更多，涨了 1.23 个百分点，好，那 S&P500 跟道琼差不多，好，差不多。昨天的晚上的那个美股是大涨的。其实当大家看到美股上涨齁，那当然这个部分有很多消息面的影响，包括降息齁。那这部分大家会认为说，诶，美股大涨了，台股开高也要跟着大涨了。但是今天的确是有开高啦，今天的确是有开高，但开高之后是随即的震荡。好，因为目前为止齁，其实我这边跟各位讲一下，目前为止整个台股来到了10900点之上到11000点这个范围齁，其实操作难度是很高的。好，其实我等一下会一一的来跟各位讲齁，操作难度是增加很多的啦齁。这是目前的加权的走势。好，那今天是一个震荡，成交量跟昨天差不了多少。那整体走势还是沿着这一条第二条，好，这个我们把它称之为叫第二条的上升轨道。好，到目前为止还是在这个上升轨道。而且目前的加权它是突破了这一条下降反压。好，所以现在的位置点位是在这个地方，在这个地方。好，在这个地方做震荡，那你说行情开始走空了吗？没有，好，其实并没有，啊，并没有。为什么在这边的一个操作难度会增加很多？好，这是我们上个礼拜跟各位讲的。上个礼拜的时候，整个加权指数在挑战这个下降反压。好，那时候我也不知道会不会过，对不对？但是整体的多方趋势没有被改变嘛，它还是沿着这个上升的轨道嘛，对不对？好，我们那时候判断就是说，好，如果过了，因为当时候是在10800点，10900点以上，它开始会进入高档区，开始进入高档区。好，那我们也在前几天也有从技术分析来跟各位分析，为什么它进入高档区。这是过去齁，大概我们看大概两年的时间，每一次上了11000点的高点。好，这是今年的高点 ,11097, 这是去年以前的。那你把每一次的高点，好，我把它画了一个下降趋势反压，好，下降趋势反压大概就是介于这个位置点位。那这是上个礼拜嘛，上个礼拜的时候还在10800点 ,876。好，这个地方我们说过的10900点以上会开始进入高档。大概就是介于10900点到11000点的位置点位，它会来到我画的这个圈圈的位置。现在齁，现在已经来到这边了啦齁，现在已经来到这边了。这个位置点位它来到的这个下降反压。好，那其实你会反问微博老师说，诶，它有没有机会做突破？好，就是他有没有机会在这边突破，然后开始走一个多头。其实我这样说好了齁，股票市场没有什么不可能的事情，股票市场充满了不确定性，
股票市场的操作它一定存在风险。就像我在操作好了，我们带会员也好，我不敢讲我的操作百分之百一定准一定对，百分之百一定赚钱，没有，我会赚钱，但是我也会遇到停损，也会遇到赔钱的一个状况哈。好，所以我不敢跟各位讲说会不会过，当然是有可能会过，但是你照过去以来的一个走势，画了一个下降反压，它要过，它必须要有成交量啊，必须要有成交量。所以目前为止，整个指数它算是在这个地方，在这地方以上做什么？做高档的震荡，也就是说突破了，已经到10900点了，它进入高档区了，开始做震荡。那这个做震荡，如果要再继续突破，甚至突破了11097点，那这个成交量必须要再度放大。好，那目前为止会不会，我们就不去做预期，因为其实以现阶段的走势哈，到了10900点以上，那个难度操作难度已经增加很多了。我跟各位讲哈，操作股票，我举一个股票例子给各位看好了，这样比较清楚啦。来，各位，这叫3035智元。今天智元开盘急拉，然后攻上涨停板。好，好，那智元今天又再度往上攻击，对不对？涨停板60.7，60.7。我请问各位，智元今天是很好的买点吗？好，我想反问大家的是，如果你在操作股票过程当中，你看到智元这样子往上冲，来，请问智元是很好的买点吗？我先讲一下，微博手上已经没有智元哦，我们智元已经之前获利做卖出了，哦，已经卖掉了。目前我手上是没有智元的。好，那智元今天攻上涨停板啊，对我来讲，哇，少赚一根涨停板。好，但是你要考量的是，它已经从40块涨到60块，这样涨了20块，也就是40块涨到60块，涨了20块钱，涨了多少？涨了50%，50%。现在的位置点来到这边，好，今天是锁住涨停嘛，对不对？好，锁了，我们看一下，锁了9400张，好，很强。好，但是来到这个位置点位，跟你之前我们在带会员这边买的时候，来，请问哪一个风险大？你要考量是，你现在买进去是投资的成分还是投机的成分？你现在去追涨停，好，要不你去追涨停，就是说明天还会再涨嘛，明天如果最好再涨停板嘛，对不对？然后再赚个一根涨停板。好，我不能否认说明天不会再涨，因为它有可能会再涨啊。但是如果它没有再涨呢，你冒的风险到底有多大？当初微博带会员买智元的时候，我们是买在5月29号，3035智元，好，43.6左右。直接市价买进1/3资金，好，5月29号是在这一天，这一天，当时我们去买进智元的时间点位，是它经过了一波的拉回，再度起涨的那个时间点位，我们去做买进，买进去了之后，后面可以享受它这样的上涨的获利。但是，当你来到今天的智元再攻上涨停板的时候，我再去做追价。各位，你要考虑到后面它的利润跟它的风险性。其实微博在这边我要提醒各位的，就是因为目前的台股它已经进入了高档区，10900点以上到11000点，它是来到高档区，它很容易主流异位。在这个位置点位，你会看到很多利多，你会看到很多股票往上冲，你会看到很多股票甚至涨停板。但是这个目的是为了什么？各位不要忘记一句话，叫做万般拉抬皆为出。好，股票涨停板，股票涨上去，它的目的是为了什么？为了吸引你的眼光，吸引你的注意，吸引很多人，哇，好强啊，跳进去追。因为这样子主力他才出得了货。各位你要懂我的意思吗？真正股市的操作，它应该是各位有吃鱼啦齁，鱼头鱼尾不要吃，好，也就是说我们真正要操作赚钱的那一段叫做鱼的身体，鱼头它有重金属，鱼尾我们也不要吃，因为鱼尾它有风险。所以其实
当目前的整个盘势在这边做震荡，那有的股票往上涨的过程当中，各位应该要考量的那个风险。其实微博带会员操作股票的过程当中，我比较注重的是风险的一个控制。好，那你看哦，比如说当时我们操作智源 43.6 左右，直接市价买进三分之一，但是买进的时候我们会设一个停损点位，也就是说如果它不是往上涨，好，我们举例啦，3035智源，当时候的智源如果在5月29号我们带会员做买进的时候，它不是往上涨，它是往下跌下来，也就是我的判断是错的，那我们就会执行停损，就会执行停损。讲到停损哈，这边微博要先跟我们的会员说声抱歉哈，因为有时候我们带会员的压力其实真的很大哈。今天微博带会员停损一档股票，我今天有带会员停损一档股票，那这是没有办法哈，因为我们的操作就是这样子。这边我要特别跟各位讲一下哈，我们的操作。如果是做多，我会从基本面去选好的成长的股票；如果是放空，我会选择基本面是衰退的公司，然后再配合技术面去做买进跟卖出。买进一定设停损，好，赚钱设停利。那这个技术面的买跟卖，好，我是一定要严格做执行的。有时候我会在那个操作的过程当中齁，会承受很大的心理煎熬，如果我方向错了，我做错了，但是事实上它的长期我有可能会看对，那短期在技术面它的确有出现转强或转弱，那我到底要不要执行停损，齁，其实这个是我很煎熬的，但是纪律就是纪律，股票操作的纪律如果不去遵守，那你就不用操作股票了，齁，其实停损它应该是这样讲齁，停损的目的是为了保留资金，保留资金齁，保留资金，把资金撤出来之后下一次把它赚回来，所以其实停损并不可怕，可怕的是什么？凹单。但是我想既然我们做节目要诚信的面对会员，所以我在这边还是要跟我们所有的一个会员朋友齁，微博老师在这边跟我们的会员朋友说声抱歉齁，真的今天对不起齁，因为我今天执行停损，今天我执行今年的操作以来第一次的停损啊齁，可能我会觉得说第一次的停损那哪有什么，操作了这么多笔然后只停损了一笔，但是对我的心里面的煎熬，我总觉得我对不起会员啊，所以微博在这边要深深的跟所有的会员朋友哈来说一声抱歉哈，我今天停损的那一档股票的确是不得已的哦，那你们相信我，我执行停损把资金抽出来，我有能力帮你们再赚回来，好，给我一点时间就可以了。好，我想这部分的话刚好我们讲到这个是我们执行的一个操作的一个策略部分，要跟各位做说明的。好，好，我想我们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广告过后我们再来做盘势的一个说明。免现金的时代来临了，接口支付 LINE Pay拍钱包，选个折抵无上限。UU 碰 Happy Go 80点现折20元，网内亚洲万里通每趟回馈十里数，立即开启55688 APP， 点数折抵最划算。韵达投顾陈老师，两万吃到饱，最低的入会门槛，最高的投资报酬，以专业诚信操盘，帮您控制风险，创造佳绩。传真线02-8773-8859，8773-8859。韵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特别开放专线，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立刻速拨02-8773-8859，只要拨通，就让您发很久，发很久。02-8773-8859。韵达投顾陈老师，两万吃到饱，最低的入会门槛，最高的投资报酬，以专业诚信操盘，帮您控制风险，创造佳绩。传真线02-8773-8859，8773-8859。
您好，我们是内政部移民署。eGate 自动查验通关系统会给您方便与快速的通关体验。第一步骤，请将护照翻至个人资料页面，个人资料页面朝下，接着靠左上角对齐，置于护照读取机上。完成感应后，闸门打开。第二步骤，眼睛直视机器上方镜头，同时手指按压机器右下方指纹按压机进行辨识。辨识成功即通关完成。It's easy。好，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的大盘的走势哈，现在上涨一点，差不多了，就在这个平盘附近上下做震荡，成交量也跟昨天差不了多少哈，所以今天是一个多方的一个震荡的一个架构哈。那这个多方当然目前为止还没有结束，因为如果这个多方一旦确定结束了，我的这个侧标啊会给各位改成向下，那你就只要注意我的侧标就可以了哈。但是多方还没有结束，不代表在这边你就可以随便操作，因为整个指数涨到10900点之上，它开始进入了高档，它开始进入高档，所以10900点以上进入高档的过程当中哈，那个风险性。操作的难度都会增加，好，风险跟操作难度都会增加，好，所以在这个地方的操作，尤其是如果你看到很多股票大涨了之后，你才要去追，好，你一定要特别注意风险上面的控制。如果你要追股票，我会建议你做短线，好，不然的话，你要手脚要快，好，比如说。它一旦出现了卖讯，你就要马上卖掉，必须要这样子操作才可以哈。那 OTC 的部分，柜买哈，我们来看一下 OTC 指数今天是上涨哈，涨 0.72 142.78。那看法一样哈，多方也还没有改变，但是142以上进入高档，这个看法哈我没有改变哈。所以不管是那个大盘，好，现在已经10947点。OTC 142.79点，所以两个指数，台股的那个大盘加权跟 OTC 指数全部进入高档。那进入高档就是会有主流意味，就是有的股票会跌，有的股票会涨。好，它不是说全面都会跌，也不是全部都会涨，不是的。股票的本身的一个状况一定要注意哈。那我们的操作还是坚持这样的一个原则。好，第一个基本面选股，技术面买进跟卖出。好，就是如果要买进股票，先看它基本面。好，比如说我要买的股票基本面一定是好的哈。然后技术面呢，它一定要是就是有出现买讯。同样，如果出现卖讯，我们就要做卖掉。这个叫做纪律啦，哈，叫纪律。那操作的原则是不追高。好，不追高，为什么？因为追高风险就高了哈。尤其现在已经到了10900点，买进设停损。赚钱设停利，哦，这个部分哈不会改变哈，持股部分一定是三档，一定是三档。好，那现在这个位置点，如果还要操作，假设比如说我们要买股票好了，既然不追高，那有没有还会涨或者是起涨的？有，还是有的哈。我举例给各位看，只是我要遮起来，因为这是带会员买进的权益的哈。像这一档股票，30几块。好，31块多哈，好，前面一波从这边一路跌下来，这边是一个空头走势，好，那这边的话是一个五波走完了，好，这边是一个第一波，这边是二，这边我认为是一个主升段的第三波，那它是沿着这样的一个上升轨道，后面是这样一个上升轨道，好，我们可以拉近一点看这个地方，现在的位置点位在这边，在这边它是刚好沿着这个上升轨道做进行。所以这一档股票，只要它没有跌破了这一条上升趋势线的话，它还有机会做表态，而且量能的部分现在逐渐的要量增。好，所以像这样的股票，我们看整体好了，看整体，它整个位置点位就不是很高了，就不是很高了。好，如果是很高的股票，
我不建议追。好，比如说刚才我们讲的，我们之前有操作的3035的智源，是不是在这边你要去追？好，我可以考虑一下了啦，哈。有时候啊，哈，追那后面的几根涨停板，哈，其实你冒的风险相对比较大一点点的。好，那我们一般操作的股票，我都是买起涨。就比如说我举例好了，6230的操纵，好，今天操纵又在创新高，对不对？好，好，操纵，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出现卖讯。好，那我们再度买进的时间点是在7月10号那一天，这是6230的操纵。那6230操纵，它当时候是再度起涨，好，再度起涨，7月10号是这一天啊，7月10号是这一天，好，当时候它是再度起涨，好，那我们发现它再度起涨的时候，我们是在171元左右直接试价买进1/3资金，停损设163.5，一样要设一个停损啊，哈，所以只要它有再度起涨的，那我们就可以去做买进。那这个像这个就是属于再度起涨，因为当时候的位置点位它是经过了修正，然后这一天是跌嘛，对不对？好，跌了之后它竟然可以怎么样开高，所以这个叫再度起涨。所以像这个再度起涨的股票，配合它本身的基本面就不错，所以当时候一个点位它这边绝对是一个很好买点。好，所以这个地方它才是一个很好买点。但是你说如果今天呢就是变赌了嘛，赌什么？赌它会不会再涨？那如果你今天去买的人，哎，你明天再涨，那当然很好啊。问题是，如果没有呢？各位要去考虑到操作上的风险，不是只是，看到股票涨的时候去做一个追价的一个动作，懂我意思吗？为什么？因为我们在股市里面操作哈，一般来讲的话，我们是把胜率拉到大概70%-80%。好，如果我们的胜率维持70%-80%，我请问各位，你觉得高不高？好，你仔细想看看哦。很多人都跟各位讲股票好像100%都赚钱了，我跟各位讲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啊。做股票一定有风险性存在，就像微博来做股票好了，我的胜率来讲的话也大概是80%。好，如果以今年到目前为止的操作是90%，因为我原本今年的操作到目前好像真的是100%，但是我今天停损一档股票啊，哈，那个是真的是不得已，但一定要停损的。好，所以这边我还是跟我的会员抱歉一下。所以你的胜率再怎么样，你可以整年的操作维持在70%-80%就很厉害了嘛，对不对？但是你还是有20%-30%的停损的几率啊，赔钱的机会啊。各位，你一定要考虑到风险性。股市操作没有那个一定保证赚钱的，没有那回事的。好，它一定会有风险性的存在。只是你在买进股票的，你的风险怎么去做控制？我们不是每天都要做股票，每一趟都比如说有的人是这个样子哈，我今天买这档股票，然后明天又买第二档股票，然后后天又买第三档股票，没有的。你会发现微博带会员做股票，我只做三档而已，我们的操作就只做三档而已。好，那这样的一个方式，如果一旦赚钱的话，才能真正大赚嘛，对不对？好，那操作的原则就是不追高。所以现在这个位置点位已经，台股在这边10900点在那边做震荡，那你说这个点位到底会不会突破？你把这边连下来的一个突破线，它到底会不会突破？不知道啊，对不对？难道从10200点涨上来，这边是起涨吗？虽然多方还没有结束，但是它绝对不是一个起涨。各位，你懂我的意思吗？现在的台股它已经来到高档了，所以来到高档，你要买的股票，你就只能买这一种的啊。如果真的要买进，就像我所讲的啊，你要买这一种位阶相对比较低的，对不对？位阶相对比较低的，你的机会相对会比较大的，这样的股票会相对比较安全一点，好，而不是去追啦。去追当然赚得很快啦，但是赔也很快啦。好，你慢慢去体会威宝老师跟各位所讲的啦，哈。那我们目前公司在配合
就是微博配合公司推这个恶望专案的哈，这个恶望专案其实 CP 值非常非常高，因为它门槛很低，门槛很低，主要是要让各位用最低的门槛，好，可以加入我们的一个行列，好，加入我们的行列，你来体验一下现在我带你操作的那个感觉。如果你觉得不错，我们可以长期的配合，我来帮你赚钱。如果你觉得我不好，那你至少这个 CP 值比较高的，这个成本比较低的一个方案，对各位来讲，你的损失也不大嘛，对不对？好，我们来配合看看，让你来体验一下我的操作。如果有兴趣，打通电话进来做询问。那因为时间关系，我们今天的一个盘中的解盘，我们就先进行到这边。感谢各位的收看，预祝各位操作顺利，拜拜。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为投资人打造全新的台股直播室，超强名师阵容，直播现场即问即答，盘中及时为您解答。四月起，每天早上9点开始，敬请锁定运通财经台台股直播室。运达投顾陈老师，2万吃到饱，最低的入会门槛，最高的投资报酬。以专业诚信操盘，帮您控制风险，创造佳绩。传真线02-8773-8859，8773-8859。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特别开放专线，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立刻速拨02-8773-8859，只要拨通，就让您发很久，发很久。02-8773-8859，运达投顾陈老师，2万吃到饱，最低的入会门槛，最高的投资报酬，以专业诚信操盘，帮您控制风险，创造佳绩。传真线02-8773-8859，8773-8859。各位，你不要左转啊！哎呀，左转不要把你抢啊！哎，你不要接。